家好，我是点子姐。今天是我们年前居家大清洁的第一站。看到我身后的洗衣机没有？今天我们就来一场洗衣机的清洁大保养。像很多洗衣机呢，都会有这个桶自洁或者桶清洁的功能，不知道大家都有没有用过？今天呢，我就想来测试一下桶自洁或者桶清洁真的能洗出来东西吗？这里先把这个下水管给抽出来，再将这个排污口管道放在一个空盆里。我这里准备大大小小好几个盆，我准备将所有的排水都收集起来。我很好奇桶自洁到底能用多少水。好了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准备开始清洗。我这里搭配了一袋洗衣机槽清洁剂，撕开口，直接倒在内桶里。然后关闭机门，调节面板到桶清洁功能。接下来调节温度，这里呢温度有3个选项，一个是常温，运行时间18分钟，一个是90度，运行时间1个小时10分钟。我这里呢设置成40度，运行时间59分钟，因为是加了洗衣机槽清洁剂的缘故。洗衣机的运转速度开始加快，也产生了丰富的泡沫。洗衣机内的水流呢开始强力的冲刷内外壁。其实桶清洁的原理呢，实际上就是利用洗衣机这种超高速的转动，水流的强有力冲击，达到有效清洁内外桶之间积累附着的残留物，从而达到清洁洗衣机的目的。机器在运转了大约半个小时之后呢，开始排第一次水，这一边排出的水是40度的温水。接下来继续注水进行第2轮的洗涤。这次差不多经过10分钟左右，排第2次水。这次排的就是凉水了。继续注水进行第3轮的洗涤了。现在是第3次倒水了，来放盆。我的天哪，是凉水。最后的4分钟，机身甩干。现在机器运行了59分钟之后，刚刚停止运转。我们打开机盖，里面还是挺干净的。大家看一下，接下来再看一看排出来的水，大盆小盆加起来差不多是一共5个盆，差不多是一次洗衣的一个用水量吧。但是每一个盆里面都有一个很多的黑东西，大家看这个盆比较明显的，在盆底都是一些黑色的什么东西，这是看一下这个盆也是能看到的，这个盆底也是有。这个还是挺多的，大家看还是挺明显的吧。这是第1盆水，因为有一些沫沫还是看不太清楚，但是底下还是有不少黑东西的。静置一会儿后，我把上面的这个清水给倒掉，我们来看一下盆底。天哪，这是第1盆水，洗出来这么多的黑东西。接下来我把剩下4个盆里上面的清水全倒掉，一块合起来看看总共有多少的污渍。这是这5盆水混合后的所有沉淀物，还是挺多的，里面基本上都是一些洗衣服留下来的毛絮附着物，所以这次桶清洁还是非常成功的。接下来重点来喽，到这里呢，洗衣机清洁还没有结束，在洗衣机上还有3个重点区域需要日常来维护，看看你有做到吗？那第一个呢，就是机口的皮垫圈，在垫圈下方的这个位置，因为经常会存水，所以呢，在这里呢会有污渍沉淀下来，即便是刚才经过桶自洁也没有清洗到，那长时间不清理就会像这样在皮垫上留下了一片黑色的淤泥。所以我们平常使用完洗衣机呢，记得将这片区域给擦拭干净。大家看，都是一些黑色的淤泥吧，只是这样简单擦拭一遍就可以。那第2个呢，就是这个洗涤盒。洗涤盒轻按一下这个蓝色的长条就可以取出来。洗涤盒包括这个洗涤盒槽，大家都要定期的擦一擦。我记得前期租的一个房东家的洗衣机，估计是从来没有清理过这块，里面积攒的洗衣液或者洗衣粉的污垢呢，简直多得不像话。这个是很多小伙伴经常会忽视的一个地方，大家要多注意了。那第3个呢，就是在洗衣机的右下角会有这么个圆形排污口，我们抠一下就能打开。在这里呢还有个旋钮，
用力左旋打开它。像洗衣机运转中积累的一些毛絮呀、杂物啊，都会冲刷到这个排污口中。长时间的不清理就会滋生异味，还会堵塞这个排污口。记得我曾经清理过，在这里发现过钥匙以及硬币类似的东西，所以大家要定期的打开检查一下。咱们可以用毛巾来简单的擦拭一下这个排污口，让它保持干净。看，还是很多毛絮黑东西的。再给它安装上就行了。接下来简单总结一下吧。洗衣机捅字节搭配专用的洗衣机槽清洁剂呢，真的能洗出不少的脏东西，而且也费不了特别多水。除了定期进行捅字节，平常洗涤完衣物呢，以上刚刚分享的3个重点区域也一定要记得擦一擦。另外呢，每次洗涤完衣物先不要关机门，通风晾干后再关闭，这样你家的洗衣机